总，你的礼物收到了，我的呢？恐怕要让徐总监失望了。你公事繁忙，那我就限你24小时之内补给我。那如果24小时也来不及的话，可不可以把我这个人送给你啊？我考虑考虑吧。但是收到货我要是不满意怎么办？可不可以退货？或者是一辈子保修？那可不行，一经售出，可概不退换。徐总监，这是我母亲留给我唯一的东西，也是我最珍惜的东西，我把它送给你，你愿意接受它吗？我当然愿意。很漂亮。